还记得这里吗？说吧，20年前都发生了什么？你是故意的，对吧？思雨，我说过我不是故意的。你还记得我们在彩排话剧的时候，我跟你说过的事吗？那些都是真的。对，我羡慕你，嫉妒你，爸爸妈妈把所有的爱都给了你，所以我把你带到这里，自己跑掉了。我知道，我就知道，但是我又后悔了。我上了车之后，马上就后悔了。我就跑回来找你，我在这里找到好晚好晚，我一直找一直找，可是你就是不见了。你觉得我还会信你吗？你骗我的还不够多吗？是真的，你不知道，我从门口的小象滑梯找到边上的小熊喷泉。我还找到那边的小火车，但是怎么都找不到你，我真的找不到你。我把你弄丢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我不敢说，思雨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什么？你太恶心了！在你走失之后，我原本以为我会得到想要的幸福。爸。思雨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勇气带你回家。对不起，我没有让你和妈妈相认，我让你在外面受了那么多苦，
在这个家里，无论我受多大的委屈，无论我受多少责骂，我都是在赎罪，为我当初的一念之差赎罪。我活该，这些都是我的报应。自然原谅我，求求你原谅我，求求你原谅我。虽然我真的好后悔，从来没有人给我判刑，但是我已经坐了20年的牢了。把视频删了，删了，不要流传出去。删什么呀？现在谁还用视频啊？都有直播了，网上都已经炸开花了。做到了，恭喜你，姐姐，姐姐，姐姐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啊！叶繁星丢弃妹妹。思月，小韩哥，思月，别哭，你告诉我发生什么事了。小韩哥，我好像做了不可挽回的事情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先别哭，你告诉我在哪儿，我马上就过去。这明明是我想做的，可是为什么做完了，我觉得好难受，我的心好痛。你到底在哪儿？
喂，你在哪里啊？你怎么一直不接电话？喂，我突然想去看电影了，我们一起去好不好？你到底怎么了？快说，你在哪儿？别问了，你先去吧，在那里等我。好，我去买票等你。拜。妈，这是送你的礼物。这个是上次我去逛街的时候看到的，觉得特别好看，特别适合你，所以就买回来了。一直没有找到机会送你。我什么时候戴过胸针啊？一离开，你不觉得可悲吗？如果你真的觉得那么难受，就搬出去吧。
我来看你了。你在那边过得还好吗？那里的天冷吗？有你的心。给了我一个礼物就走了。走了。伯伯，繁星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？反正他就是奇奇怪怪的。哎呀，不要说了，小心感冒，快上去换衣服啊！孩子，你怎么一个人坐在这儿啊？问我，这一切是怎么开始的？我没有双腿，却有了想要奔跑的欲望；没有一个属于我的家，却渴望房间里的温暖气息。好想获得闪闪发光的幸福，我也希望能得到一次真正的母爱。每天，每天都很温暖。也许是我太傻了，其实幸福快乐的日子也很多，可为什么我总是看到一团空虚？
福霞，我很爱你，但是很抱歉，我可能会很晚过来。秋霞是他的亲生妈妈。
飘散满地的落叶不知道留恋，想你不在身边，漫漫长长的时间，好想多能陪你几年。记得你跳起来跑在我的面前，那么简单和无邪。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为什么选择在此月掉落？不忍心就这样看着你走，好多话还你没事就好。说。你不是要我等你吗？那你要给我等你的机会啊！这么不负责任的消失，你让我一个人怎么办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有我在，不要吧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已经毁了，我不想再毁了你。你只要告诉我要或不要，其他的你全部都不用想。我没有办法回答你。我忘了拿妈妈送给我的蛋糕。蛋糕？哦，我记得你放在桌子上了，我去帮你拿吧。年4月，你毁了我的繁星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
好吃吗？好吃，就是因为好吃啊，所以我才专门回来吃的。那就多吃一点啊。哎，妈，您这是干什么？留给你爸爸的呀，他马上就要下班了。哦，你好偏心哦，你给他留那么多，只给我夹这么一点。你看看你的碗里夹的已经够多了。妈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你说你会一直这样帮我夹菜吗？等到我长大了，等我老了，60岁、80岁、100岁，到那时候你还愿意夹吗？当然会了，不管你是60岁、80岁、100岁，你在妈妈心里面呢，永远都是妈妈的贴身小棉袄，永远都是妈妈那个小妮子。快吃吧，吃完了以后，我们一起去接爸爸下班。好，我也给你夹。记者们都走了，繁星怎么样了？大夫刚才来过，说情况可能还会再恶化，能不能撑过去，就看这2天了。不会的，繁星一直那么坚强，她也一定会挺过来的。我相信他现在最想见的人，应该是伯母。凤平啊，还是去医院看看他吧。他在医院都躺了这么久，你一次都没去过。我想繁星一定希望你去看看他。他一定不喜欢我去看他。去看看他吧，他现在真的很虚弱。凤平啊，你真的要这么狠心吗？我狠心。那叶繁星亲手带走了自己的妹妹，他就不狠心吗？颜如欣趁机拐走我们的女儿，他就不狠心吗？他们母女2个联起手来，让我们和4月骨肉分离整整20年呢。他们这样做就不狠心吗？老婆，如欣她已经走了，我们这把年纪，难道还要执着于这种恩恩怨怨吗？我现在只知道，咱们的一个女儿为了救另外一个女儿，现在正躺在病床上，生死未卜。繁星已经在用自己的生命来弥补她所犯下的错。老婆，我们刚刚找回来一个女儿，难道你还想再失去另外一个女儿吗？你可不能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啊！
叶姬姬，你快点醒来，恢复成那台机器的样子好不好？你还是那样子比较可爱。对真正爱你的人来说，你的爱从来都不是负担。我不会放弃你，不管多晚，我都会等你。等你醒来以后对我说：“傅夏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不要再做可怕的梦了，快回来吧，我会等你。不要太晚了，你自己要相信。”伯母，你来也是想叫我去卡繁星吧？我跟你说，我去了，可能病情会更严重。不会的。对繁星来说，你是他这辈子最重要的人。他现在已经急救过几次了。医生说，现在这个阶段全靠病。我们特别为你布置的，你就起来看一眼吧。哎，叶繁星，你这样躺着跟你很不搭，你知不知道？你不是那个受了伤都会坚持站在舞台上的人吗？怎么了你们两个？繁星姐起来看到你们两个这么不争气，她会生气的。亲爱的，我知道你很强大，但你不要奢望我会先提醒你哦。有一个人会抢你的风头的，他最近进步很大的。我说叶繁星，你知道我现在在什么地方吗？这是你最爱的舞台，所以在这个舞台，我就要马上代替你，去主持你最喜欢的节目了。好了，快点醒
你过来吧，没有你在，我还真的很无聊呢。好了，别拍了，我也很忙的。我被漂亮妈妈收养了，而且我还是他们唯一的女儿。我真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全班同学都羡慕我妈，又漂亮又会画画。同学们都悄悄地对我说：“你妈妈那么优秀，你将来会成为跟她一样既优秀又特别的人。”高兴死了。无论是得第1名还是第10名，妈妈眼中都没有我，只有妹妹。那她为什么要把我领养回来呢？妈妈应该不知道后来会生出妹妹吧？老天为什么要这样捉弄我？为什么不让妹妹出生在前呢？但那样妈妈也许不会领养我，我就会被领养到另外一个家庭，获得一份完全属于我的妈妈的爱吧。天气这么冷，我到哪里去了？我回去找过你，才一会儿，你去哪里了？是被一些坏孩子抓走了吗？如果真的是那样，你到死也不要原谅我。我真的很后悔，我曾经以为你走了，我会变快乐，原来不是的，我的心好像生病了。妹妹，我很想念你，求你快回来吧。
你希望我爱你，你做的事要。妈，不要再继续走下去了。为什么？我所有的事情都已经做完了，我没有牵挂了。不，你要靠你自己。你的人生还有很多事情都没有完成，在这里，你还有机会可以重新折回去。乖，听妈妈的话，不要再继续走下去了。但是那样我就跟妈妈分开了。不会的，妈妈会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的。真的吗？世界上确实有悬崖，不过你不要害怕，在你绝望的时候，总会出现一张网接住你的。一张网？为什么我没有看到？别着急，只要你有相信和爱的人，就一定会出现那张网。相信妈妈。姐姐还在睡吗？我到现在才明白，不管姐姐做了什么，如果我都可以原谅，那才是真正的原谅。原本我想，等姐姐跟大家说出真相的那一天，我就原谅姐姐，但那不是真。
静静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，一闪一闪一闪亮晶晶。姐姐，范醒，姐，不许再哭了。姐，姐。姐姐，什么？你说范心醒了？什么？范心醒了！范心醒了！回来就好。妈，对不起。起来，起来。对不起。妈终于明白了，我现在才是最幸福的时候。我有2个宝贝女儿。以前的一切
们好像从来都没有机会能够像这样静静的喝杯酒。所以，我这不就来陪你喝了吗？其实我这次回来之前，已经把海外收购的事情都做好了。现在公司可以完完整整的交还给你，以后全靠你了。韩哥，你真的要走啊？公司上市的计划都已经签署了，也是我该离开的时候了。以前很多时候我对你很严厉，别怪我。我知道你都是为了我好，以前是我不懂事，不仅没有帮到你，还总是给你添麻烦。但我答应你，以后都会听你的。但这一次，你要听我的。你留下来吧。你现在已经长大了，有责任了，我可以放心把一切都交给你。你记不记得你跟我说过的自由？谁都有年轻不懂事的时候。现在你已经成熟了许多，我也该有我自己的生活了。福霞，这些日子里，谢谢你一直陪在繁星的身边。你为了繁星付出了许多，以后辛苦的事情就交给你了。现在我有了爸爸妈妈，爸爸叫叶广国，妈妈叫崔凤萍，我叫叶若曦，好好听啊！我好喜欢我的名字，像棉花糖一样的妹妹是个可爱的小孩，我好开心啊！我是叶若曦，妹妹是叶繁星。大家好，我是叶繁星。之前大家在网上看到的那些都是真的。
所以我动过死的念头。我不仅动了，也去试了。试过，我才发现，不是所有的罪都可以用死去说的。医疗并不能白疗，死只是最不负责任、最自私的方式。这不应该是叶繁星的选择。我不希望用一个繁星，你还好吗？谢谢，我很好。没有任何时候比现在更好了。
什么啊，姐姐？你出生后第一次回家那天，你对着我笑了。我一个小婴儿。你对我笑得很灿烂，我好开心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好像也想起来了。我看着姐姐笑，想请你多多关照。思月，我真的没有恨过你。我知道的，姐姐。因为有你而快乐的日子其实更多。我也是，姐姐。我很早就想跟你说，我好爱你。我也爱你，姐姐。对不起。什么呀？我害你受苦了，对吧？我也害你很痛苦，对吧？现在我也有信心过得幸福，我想活下去。思月，你能为我唱首歌吗？哪一首啊？是我们经常一起唱的歌。那姐姐，你要跟我一起唱哦。我不要，我就想听你唱。好吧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。一闪一闪亮晶晶。浮浮沉沉的思念，又到了你爱的季节，飘散满地的落叶，不知道留恋，想你不在身边，漫漫长长的时间，好想多能陪你几年。记得你跳起来跑在我的面前，那么简单和无邪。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为什么选择在4月掉落？不忍心就这样看着你走，好多话还没说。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是星河最有人说启程去旅行，就是为了再次回来。多希望自己能够没有地方可以回去的人，我想是否连旅行也没有了意义？你要回去的地方是哪里？又是谁的怀抱呢？
平淡淡的生活，习惯了一个人沉默。整理房间，又看见和你的相片，又该如何去怀念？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为什么选择在4月掉落？这边风太大了，心就这样看着你走，好多话还没说。我不回去，我想去终点，在那儿。多希望自己能够说出口，我想你了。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来啊！最喜欢你纯真笑容，一切和以后我都不再有今天这样快乐。在我心中 You are so beautiful， 是星河最亮的一刻，多希望自己能够说出口，我想